在两岸纠结的过往中，八二三是一个非常特别的日子，所以这一集呢，我们就要跟老谭一起聊一聊八二三炮战。1958年8月23日爆发的八二三炮战，大陆这边称为金门炮战。这段历史大多数人应该不会太陌生，面积只有150平方公里，相当于1/2个台北市大的金门，落弹将近60万发炮弹。台海为什么会发生八二三？现在的说法非常的多，包括蒋介石跟毛泽东当年心灵相通，很有默契的演出了这场战争，透过金门各取所需。那也有人说，毛泽东是为了要测试美国，所以才发动了这场有限战争，也就是打而不登。也有人说，起因是因为要消耗过期的遏制弹药，当然还有说是毛泽东除了要加强内部的团结之外，也希望能够透过炮打金门告诉大家，现在解放军已经有能力阻止蒋介石的反攻，甚至还可以解放台湾。另外还有一种很特殊而且是非主流的说法是，这个人是谁？是 S1 呢？就是南韩空军出身，好，当年驻台湾的驻华大使金信，他在回忆录《翱翔在祖国的天空》这本书里面说，当时的台湾官夫人经常到香港去购物，成为共谍靠近的目标。有一次，蒋介石贴身幕僚的夫人到香港去玩，因为急着要回去，结果被套出讯息说，我老公要去金门岛。依照这个讯息，中共获得的情报，蒋介石将在8月23日到达金门，所以他们就采取炮击的方式，想要炸死蒋介石。因为蒋介石到了金门，临时有急事，又回到台湾，所以才逃过了一劫。不好意思，因为我真的觉得这故事很有意思。官夫人无意间泄密给共谍，这个剧情真的很适合拍电影，实在太扯了。我觉得真实性真的非常的低耶。没有错，这种官夫人泄密说跟毛泽东想要一时兴起想要打金门，或者说要消耗过多的遏制弹药，基本上都比较经不起考验。因为毛泽东对战争的发动其实基本上都很审慎，绝对是不打没有把握的战争。所以八二三的时候他还下定过说只打蒋舰不打美舰，最主要原因当然还是以美中台三方的关系有关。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那个时候其实是冷战时代，美国的麦卡锡主义非常的兴盛，担任美国国务卿的杜勒斯就与现在的国务卿蓬佩奥是一样的，对中国大陆都非常的强硬。尽管那个时候美中已经有接触了，甚至于在华沙，也就是波兰的华沙那边有举行大使级的谈判，可是杜勒斯想要把这个谈判会谈降低级别，甚至要把它给中断取消。另外到了1958年的时候，蒋介石在金门马祖这些外岛都已经驻扎了10万以上的大军，随时准备要反攻大陆，所以有非常多的积极的行动。按照毛泽东的话来说，也就是蒋介石命令什么？命令飞机向大陆乱钻，演习云贵川勘青海，发传单丢特务，炸福州老江浙，是可忍孰不可忍。尽管美国笼罩着麦卡锡主义非常的反共，可是他们看到蒋介石想要反攻大陆，又会担心说自己被卷入，造成大规模甚至也是无法控制的大规模的持久性的战争。所以杜勒斯这个时候他也一反过去他说要坚决保卫金马的这种说法，宣称美国并没有义务要保护。北京的这个时候谈算他就是说朝鲜半岛现在的压力其实已经解除了，特别是东北现在更不会有问题，所以他们从1958年开始也分三批把那个朝鲜的志愿军给撤回来，可以重新再面对当时因为韩战而中断的台海问题，也希望借着炮打金门来测试一下美国的底线，迫使美国再重新认识到说双方的谈判是有迫切性，还有急迫还有这种需要性，同时也可以摸清楚美国对国共内战的态度到底是怎么样子。因此毛泽东还下令准备打金门，直接对蒋，间接对美，打而不登，封而不死，好，这些指令。讲到这个地方，还是会有些人认为说毛泽东是在打算，那个时候他还是有打算要拿下金门。不过毛泽东在1957年11月在莫斯科接见那个印度共产党的代表的时候还说过，他喊打便宜向美国要钱，也就是说蒋介石这个一天到晚想要反攻大陆是要向美国老美要钱，
他说我也打不成，因为那里有水，我们的军队是在陆地上作战的，不是在水上作战。可以看得出来，毛泽东那个时候他其实也很清楚解放军是还没有渡海的能力，所以应该不会在短短一年不到然后就想到说，哎，我一定要赶快渡海把这个金门给拿下来。解放军没有办法打海战这一段，先前的节目当中老谭其实已经有跟大家分享了，主要就是因为当时的军队组成呢还是以陆军为主，到金门这一段的距离说近不近说远不远，由于没有合适的设备，加上他们的海军或是两栖部队战力不够成熟，所以呢不冒进看起来是一个聪明的选择。没有错，因此尽管决定要炮打金门，毛泽东那个时候其实他是反对蒋介石从金门撤军，他甚至还透过了彭德怀以国防部长的名义发表公告说，为了利益金门守军长期固守，所以包括粮食、蔬菜、石油、燃料还有军事装备在内等等等等，如有不足只要你们开口我们可以供应。台湾这边的解读看了这个东西，解读当然就是说因为对岸打不过去了，打不下去了，所以自己找台阶来下。对于这样看法，如果我们承认战争是政治的延续，那么还是要从炮战的结果来说，简单的讲，毛泽东他的分析是炮击金门可以打破蒋介石反攻大陆的企图心，而且可以让蒋介石继续的统治金马，并且可以打破美国化辖而治的计划，不仅可以使蒋介石还有美国经常被这些外岛的局势所牵制。大致知道了走向以后，我们就可以来看八二三炮战，也才知道金门人到底是怎么想法。我有一个好奇的地方哦，两军交战情搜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嘛，对手的底细摸得够清楚，甚至有可能不战而胜。那么八二三开打之前呢，蒋介石有掌握到相关的情资吗？有没有做出一些准备？八二三炮战之前，台湾这边其实也知道对岸有动作，因为在1958年的时候，鹰厦铁路已经建好了，大炮、武器、弹药等等源源不绝的抵达福建沿海。那福建沿海也有好几个新的机场已经修建好了。所以在1958年8月4日的时候，那个时候北京方面也透过福建的电台来宣传说要攻取金门、马祖，武力解放台湾。蒋介石这个时候呢，他也会到了金门去视察，只是要加强战备。他到了金门的时候，看到了金门防卫司令部设在太武山的翠园，那个时候他自己就直接讲说这个地方非常的危险，要紧速撤离，越快越好。结果还真的被他给料中。可是在开打之前，台湾这边的国防部情报次长室他们的研判是要打马祖，直到炮战爆发才知道说大陆这边是虚打马祖，实取金门。为什么一度会被认为要打马祖？因为从8月8号开始，那个时候中共最新的米格17就首度以百架战机的这种大编队进入了马祖领空，所以前后历经了大概3个多小时，就这样子双方一连十几天都在海空接战。我国军的海空部队基本上有一半都把重心放在马祖的海域，结果不料解放军在823傍晚突然间对金门发动了猛烈的炮击。那个时候准备前往马祖的媒体记者都已经在基隆上的军舰，甚至也还在军舰上面喝咖啡吃冰淇淋，结果听到了这个炮战发生，立刻下了军舰赶回台北要发稿。那我们先来看一下823，8月23日下午6:30左右，中共设在金门对岸的342门的巨炮开始发动地毯式的炮轰，前面2个小时大概就落弹了57500发。傍晚7:50的时候，还有300架的米格机飞过了金门的上空。炮战一开始，密集的炮火就先落在翠园，当场就炸死了吉兴文等3位将领。国防部长于大伟，还有那个时候军防部司令军防部司令福连幸运的躲过，炮科出身的军防部的副司令官张国英中将，那个时候他这个伏在地上还很冷静的抽着香烟，把旁边的沙发什么的拿来当掩体。那为什么第一发炮弹要先打翠园？因为据说中共那个时候截获了通讯，知道于大伟要到金门，然后研判当天会有宴请，会这个将官们会在那个地方吃饭，所以就在6:30左右这个发动攻击。其实在最危急的时候，
防炮战的指令其实是必须要由那个时候司令官胡琏的来下令，如果擅自回击的话就是敌前看令，可是在第一时间通讯全部都中断。那个时候担任自强部队营长，也就是692营驻守在雀山阵地的鲁凤山营长，他研判当时如果不炮击的话，第二天这个解放军就会登陆，所以他就不顾规定下令这个整个营的20门重炮全力的反击，炮管都打红了，然后就在什么泼水让他冷却再打，好，全营的火力这样一直打一直打，打的大陆的这个福建的那边的围头联合那边一阵的火光。事后鲁凤山直接向于大为还有胡琏请罪，说他不忍心看到防卫部被浪轰，所以直接下令发炮反击，消耗了2000多发的弹药。那个时候国防部长于大为就立刻就问说，你是什么级的单位？鲁凤山回答说是营级。那于大为就很诧异的说，营级单位居然还能够反击，还可以打2000发，打得好，打得好。这个鲁凤山呢，他现在的儿子呢就是立委鲁敏哲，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是前几天他儿子在金门这个看到他父亲的这个当年的这个照片所拍下来的。既然老谭说蒋介石一开始是判断会打马祖，结果解放军实际上是打金门，这样子台湾方面的部署等于是押错宝的概念，一些物资的运送怎么办？要临时变更这个运补路线应该是来不及。为了运补金门，国军在8月24日就已经开始进行，不过战车登陆舰台升号在吊罗湾被击沉，中海号战车登陆舰也重伤，总之要到金门去运补其实是非常的危险，因为必须要抢滩冒着炮火，而且对于更小的岛屿像大胆二胆等等，因为距离对岸更近，而且在因为敌人的炮火其实更集中，根本无法空投，所以到了9月底的时候，军中就已经开始实施了减餐计划，也就是把3餐改成2餐，因为抢滩真的很危险，所以那个时候我们现在常常比较提到的就是鸿运计划，其实那个时候还用过一些其他的方法，比如说像叫做流星计划，透过了这些小故事大概就可以知道，当时为了突破封锁，所以国军真的是千方百计用了各种的方法，因为这些外岛每天要消耗大概700多吨的粮食弹药，如果长时间没办法运补，那会出问题的。像那个时候担任联勤司令的樊仁林将军，计划就使用了一些可以装有50加仑的这种汽油桶的这些空的桶子，每一个桶呢里面装160公斤的小型武器啊，还有弹药或者食粮，然后把这些桶子把它给密封起来，桶子上面再加上一些焊接，加上一些扣环，然后再用绳索把它给连起来。那每一组的这个汽油桶大概就是15个一组，然后每一个桶差不多隔个3公尺、4公尺，这样子一组就可以运送大概2吨半的补给品，然后一艘装有马达的双人的这种橡皮艇呢，它就可以拖着两组的浮桶，也就是5吨的补给品。黄仁岭他的在回忆录里面他说，他们现在台湾的内陆的这种湖泊里面做了几次的试验，他后来又在基隆码头的外海然后去做测试，后来发现到其实是可行的，所以就把它拿到了金门啊还有这些外岛去进行。那国防部就把这个计划叫做流星计划，虽然效果有一些效果，但也因为实在是它可以运补的数量真的还是比较有限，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其实那个时候真的是很辛苦，那也因为补给非常的困难，所以后来国军方面也担心说后续还是有战斗，所以才会有大规模的撤离金门学生还有居民。